有点累了。嗯，现在感觉爱情和事业都混到一起，我就有点懵。不过还好，珍珍现在已经上手了。我想等着，陈老爷子合同过完之后，后面的工作就全都交给他。嗯，都听你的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什么？准备好从今以后只可以爱我一个人吗？ 我十分肯定以及确定，准备好了。那准备好，我们的爱情会因为柴米油盐而变得平淡了吗？那可不是平淡，那是心里的平稳和安心。在一起不是两个人的事情，是两个家庭的事情。你做好准备了吗？我爱你，所以会爱你的父母，爱你的家庭。再说了，除了阿姨他们人那么好，我有什么好不满足的？那是。 我爸妈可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的爸妈。嗯，不过，罗阿姨我也很喜欢。小傻瓜，今天怎么这么多问题啊？是不是因为我妈吓到你了，有点慌了？嗯，我只是觉得，都是你来带给我很多东西，可是我都没有办法回馈你很多。 你都不知道你有多好，你能带给我很多快乐，能带给我很多安心。两个人在一块儿本来就很困难，但你记得，我会永远陪在你身边。无论遇到任何事情，我们一起来面对。嗯。嗯。所以现在的情况是，苏启跟南真真两个人串通在了一起，南真真把那份补充协议寄给了苏启。 而你们这儿留下来的是原高额的赔偿合同，嗯，但是我们有一些微信聊天记录，应该也能作为证据吧？是可以作为证据，但确实采信度不高。就目前的情况来看，我不建议你们提起反诉，最好是能达成和解。如果不和解的话，你们很有可能会破产。再说了，诉讼费其实不低的，万一真要是败诉了。 那真是雪上加霜了，所以现在只有两条路：第一条，按照原合同来赔款；第二条，就地解散。就没有第三条了吗？以我对苏启的了解，他不会就这么放手的，所以可能只有一条，就是赔钱。可是我们根本就没有钱，难道八二就这样解散了吗？苏启是因为我才针对了你们，所以我也有责任。 这笔钱我来收。错的又不是你，是苏启。我知道你关心我，但这钱你不能出。我们班儿自己也有责任，是我没有那些法律意识，让苏启钻了这么大一个空子。你不要自责。那我们一起来想办法，啊、嗯。还有老柯的医药费是不是？我知道你想说什么。可是恩恩、嗯，咱俩都已经订婚了。 不管遇到什么样的困难和挫折，咱们俩要一起来面对。再说，人家老柯是因为餐吧的事情而受的伤，我去付这个医药费，不为过吧？谢谢你啊。好了，不生气了，我们一起来想办法。嗯。哇，现代灰姑娘，太羡慕了，这么。 恩恩、嗯，你现在是所有女孩羡慕的对象，我看着都想嫁了。你先有男朋友再说吧，要有楼总那样的呀，我也嫁。楼总是恩恩的，五点二克拉的戒指，我,我爱你，太浪漫了吧。我男朋友只会发五块二的红包。安王的裙子是纯手工定制的，得六位数了吧？你好吧，这就是霸道总裁的宠爱吗？木、啊、了，我也想要。怎么了，恩、嗯、恩？哎哎，你怎么了？ 待会儿来。他咋了？这就是霸道总裁的宠爱吗？了，我也想。五点二克拉的戒指，我爱你，太浪漫了吧！怎么又吃完饭一屁股坐沙发上了？这是要美少女战士变成美少女壮士吗？来，吃点水果。这可是你今天第一次笑的这么开心。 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？有这么明显吗？当然，你是我的小太阳，你是情还是意，都知道。也没什么，就是最近烦心事儿比较多。你看，咱俩又上热搜了。这什么热搜啊我？我现在变成了人人都羡慕的灰姑娘。你说，就一个东施的事情，就已经把我搞得焦头烂额了。然后这这还有这些乱七八糟八卦，哎呀，烦死了。 好了好了啊，抱抱抱抱。咱们呀，就当做是这些人给咱们俩的祝福啊。不，他们是祝福你，我在里面就是一个代号，楼总的神秘女友。我哪神秘啊？一点不神秘。嗯，那要不这次高调一下？还是算了，我还是老老实实的吧。我去洗澡了，变身一个香喷喷的美少女，走了。